哦，这个，我们今天晚上欢迎行动开始吧。然后今天一个重点哦，全新的烟火大会的一个时装，花火盛放，像那种瑰丽，为人间，见到希望的亮色。好，所以今天这集重点呢，就出了这个全新的时装。哇，男生也可以变成这样，这就不太扯啊。哦哟。这些到底在干嘛啊？越来越乱了耶！还出这个伪娘的套装，105，所以我而且为什么现在不能变女生呢？以前可以变女生，太过分了！来帮会收人了，13161，可以打排位吗？现在有没有特殊模式可以玩？有没有特殊模式可以玩？怎么可以打过了？我看一下现在有没有特殊模式可以玩。现在有诶。对，我还没进来啊。算了。哎呀，快速的一场哦！这个是机动模式，然后我们顺便介绍一个时钟。高帧好顺哦，你看，那高帧开的就是不一样。我这边也有一样啊，可以跳。我就是放的圈圈那么小。这边应该很快速就可以结束了。没事，里边这里边。吃的真爽。我们可以直接下去射人了，因为是闪电机动的关系，谁说都是对手。就像这边其实已经变得非常紧张了，像这边就已经处于到处都是人的一个阶段。你看侧边都是人，但你们可以先补一下道具。哇，前前后后都是人呢！我看到一个了，我看到一个了。我在想我怎么攻略他。侧边好了，走到里面。你在上面，在上面，哦，打不赢啊，没有瞄到啊，太强了。
好了，记得帮我点个 like，可以订阅啊，记得加一下好友啊。